欢迎收看《财经护城河》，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龙刚。好，那今天台北股市下挫了，对不对？啊，投资朋友，昨天才感受这个台北股市的大涨，有前景，有希望了，有未来的。啊，今天怎样？就感觉这样又怪怪的。好，那这受到这个美国股市的影响，今天台北股市呢算是一个下跌的一个走势。好，这个走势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好，这个走势呢，大家看一下很清楚，是一个开低向下震荡的，它是一个偏空震荡整理的走势。最后收盘的成交量是1908亿元。好，这是一个连盘后的一个成交量。好，它算是一个量缩，量缩，量缩的怎样？有一点明显啊。非常明显量缩的一个下跌走势。那对于美国股市的表现呢，那大家应该都知道了，那昨天是一个大跌收低的。好，道琼 S&P500 指数跟纳斯达克费城半导体指数四大指数全部都是重挫。好，那下挫的这个理由当然是跟这个获利卖压有关，因为涨幅涨得够多了。第二个跟其中选举有关，那这个地方拜登到底会不会跛脚。好，那有人说，老师，拜登跛脚反而市场不是看好吗？说什么共和党这样选的不好股市才会跌，那共和党选的好才会涨，那见仁见智啦。那但是我们昨天已经有跟他讲过了，我认为跟市场一般预期一样，这不管这个其中选举这个选的好不好，那这个地方对未来的这个经济政策都没有太大的改变，都没有太大的改变。那第三个，好，那这个美国股市下挫的原因理由，那跟这个比较有相关啊。这个通膨数据即将要公布，好，这市场上又开始担心了，好，这 CPI 跟核心物价指数呢到底会高还是会低？好，那昨天的能源股市这个下挫呢，导致呢这个市场上的卖压更为明显。那在今天台北股市的表现，当然也受到亚洲股市的这个影响，日股今天怎样？获利卖压也出现了，那部分的这企业财报不佳呢，使得今天的日本股市呢也是一个下挫收低的一个行情。香港恒生指数也是一样，开低之后呢就这样就直接往下带了，那当然是受到美国市场的影响。那盘中新能源车这概念股呢，在这个香港股市呢这跌幅比较大。那南韩股市呢，在这个地方这今天有这个政策的一个利多，但是呢这走势呢还算是一个偏空下跌的一个走势，一样的都出现了大跌的获利卖压。所以今天台北股市下跌，投资者是要紧张还是要不要紧张？好，整个国际股市都跌，又不是只有台北股市在跌而已。而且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那这市场呢都是这样，有出现获利卖压。好，这获利卖压这四个字，好，就这样比较感受就这样正常一点了，对不对？好，我们拉回到这个美国市场的表现来看呢，我们跟大家讲过了，在这个11月8号，也就是前天我们就跟他讲了，即将要其中选举的美国股市，道琼工业指数你应该怎么看？32006点，对不对？我说过的是这一根黑 K 线的最高点，那这地方有一根红色的十字 K 线，它的收盘价是32001点，那我们就跟他讲过，那你就把这条虚线记成32000点就好了。好，记整数比较好记，对不对？那在这其中选举前后，那这股价呢只要没有跌破32000点，好，我都说过了，好，这是正常的，好，正常的，好，那是这样偏多的。那如果要回撤跌破呢，好，也是正常的，因为涨多了嘛，对不对？但是呢跌破了就会有转弱的现象，转弱的迹象。所以好，这道琼工业指数，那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好，再看一下这 K 这个线路图，你可能会更清楚。道琼工业指数呢，昨天晚上的这个，我们影片又有那个这个地方，好，没关系。好，那我们这个稍微这个刚才有类隔一下，我们要切过来给大家看一下道琼工业指数呢，这个地方，这个昨天晚上收盘价是32513点，好，那距离32000点还有500点，还有500点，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这个道琼工业指数呢压回呢，你要不要先过度的紧张？先不要啦，就先视为这样获利的卖压，这个震荡的卖压，这样子就可以了，好不好？对于美国的 CPI 这个数据的公布呢，当然市场上还是会担心啦，好，继续的担心美国通膨，那未来 FED 又要升息，好，一升又要升3码，
啊，我说过了哈，这个十一月份已经升三码了，这十二月应该就不会了啊，就不会了，因为这在圣诞节前夕。好，那所以呢，在这个市场上的表现呢，台北股市的表现当然受到这个美国市场的表现受到的影响，受到这个亚洲主要股市的影响。那在美国市场的这个走势呢，又跟这个 CPI 的数据这个有关之外，另外就是这样选举。那这选举，那在这地方啊，在这地方大家就要看这个结果了啊。那我们昨天已经稍微的公布啊这个开票结果啊，那这个民主党还是这样小输的。到目前为止啊，到目前为止46-48，民主党还是小输的。那过去呢，在这个众议院跟这个参议院的选举，我们跟大家说得很清楚，众议院啊基本上呢就是这样，共和党比较这样。占弱势啊，民主党占优势。那参议院呢是讲共和党占优势，民主党占弱势。但事实上呢，现在开票开出来呢，这个众议院啊，众议院到目前为止，好像看一下了，众议院到目前为止呢，这个地方啊，这个好、哦、共和党还是领先的，但是领先的幅度呢没有这么大啊、哦，没有这么的大。那但是呢，这个市场上还是应该会讲，会预期的啊、哦，这一个。主席应该会换人了，共和党的应该讲说议长，然后这个众议院的这个议长应该要换人了，因为这个207票啊，距离这个过半的218票就只剩下11席了。啊，这11席呢，这个开出来的这个基本上呢，应该是共和党在众议院可能会这样拿下议长这个位置。好了，但是在这个参议院呢这个地方，这个共和党这个还是稍微的领先一点点，那这个领先的幅度呢，那这开票的结果呢会可能比众议院还慢，会慢很多。好，所以呢这个就在追踪，在追踪。那总而言之，我们对这个市场上面这个选举的这个影响，我还是跟大家重申一次，我认为不管民主党，不管拜登他们选赢还是选输，不管共和党选得好还是选得不好了，我都认为对美国未来接下来的经济政策没有太大的改变，没有太大的改变。好，那拉回到这道琼工业指数呢，这地方大家看一下，从这低档区呢，这28600多点，那这涨到这33355点，总共涨了4695点，所以这个地方下跌，出现获利卖压，是不是正常？正常的哦，正常的哦。好，那台北股市的角度呢，今天大盘是下挫了这个135点，那这台指期货呢是下跌了这98点。好，那这个地方是当然是有一个正逆价差的关系，昨天是逆价差，那今天是缩量逆价差，缩量到最后，那这个价位是差不多了，又是要变成小幅度的这个逆价差，好，大约是差了9点。好，所以呢这涨跌幅就不太一样，期货感觉上跌的比较少，但是今天外资在期货市场一口气卖了9800，不是9800哦，是9285口。好，外资在今天一口气就卖了9000多口的期货，哦，那这就是真的累了，有点累了。但是你看一下哈，卖了9000多口的期货，有没有觉得这样一直卖下去，一直跌下去？没有哦，没有哦。那为什么会没有？因为他昨天买了这样200多亿的股票，昨天买200多亿的股票，今天这样卖期货，那这是就是有点这样套利套息的这个问题了。好，那对这外资的这部位，你一定要记得，0050，好，外资有部位。台北股市呢，现货大盘的这个摩台子的这个现货，它也有部位。那在这个台子期货也有部位，在摩台子的台子期，那 MSCI 的台子期，它又有部位。所以呢，这四个市场啊，这四个部位呢，这个地方的这个他们可以讲套利套来套去。那所以呢，对昨天这个大家都看到外资大买241亿元的时候，非常非常的开心。但是今天一口气却是在期货市场大卖了9285口。好，投资朋友还是给大家一个结论，不用过度的担忧，不要给这个过度的担忧。好，那我们看一下新台币的这个走势呢，到这个我们录影之前呢，它算是还是一个升值的一个情况，那这升升升升升是五连升，1、2、3、4、5，这五根 K 线都是五连升。那对今天台北股市呢，现在算是一个开低偏空震荡收低，是一个量缩的一个走势。那但是你看一下哦，台北股市在最近的这12个交易日，你看一下，我们算一下，1、2、3、4、5、6、7、8、9、10、11、12，从这个地方，从这个地方
红 K 线开始往上算，总共有12个交易日，就只有两根黑 K 线。所以今天出现这一根下跌的黑 K 线，算不算是正常？算是正常。我再讲一次，请你不要过度担忧。今天这个地方在面对昨天大涨将近快300点，就直接又跌了，盘中又跌得太凶了。好，那是不是正常？我还是告诉大家，叫做正常。再来看一下道琼工业指数，好，这个地方4695点的这个涨势，昨天晚上重挫大跌这一根黑 K 线，是不是正常？也是正常哦，也是正常哦。好，所以直接还是跟他讲结论，不要过度的担忧，好不好？好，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呢，这个大盘的这个走势呢，我们在昨天跟他讲了，这个地方是突破下降压力线之后呢，长红 K， 那昨天的这个股市呢是明显的这样走强转强的，线路上面呢也是明显的走强的。好，那以这一个大盘的日 K 线上面的角度，今天的这一个下跌，这条上升趋势线稍微的被跌破，好，再讲一次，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是可以在接受范围之内。好，所以呢，这个股市上面的表现，好，我们还是跟他讲，就偏多看待了，好不好？来看一下台积电，台积电今天的股价呢，跟大盘会有点不一样哦。那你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个地方是一个量缩黑色的十字 K 线，成交量呢缩得非常非常的快，好，缩得非常非常的快。这个地方我们跟大家讲，有一条虚线，也是昨天的这一个红 K 线的最低点，好，这个地方很重要。刚刚我们跟他说了，大盘最近的12个交易日是怎样，只有两根黑 K 线，连带的加今天是两根黑 K 线。那如果以台积电的股价来看呢，你看1,2,3,4,5,6,7,8,9,10,11,12 OK， 好，这边总共有这个是黑 K 线，这是黑 K 线，这是黑 K 线，这也是黑 K 线。好，台积电总共有4根的黑 K 线，换句话说，台积电的股价呢稍微的比大盘差了一点，所以这个地方的这个长红 K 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长红 K， 这个地方的长红 K 可不可以接下来被跌破？我认为不能哦，我认为不能哦。好，那尤其是这个连续两天下跌，今天已经下跌了嘛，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切到这张图可能会比较清楚。今天已经讲下跌了嘛，对不对？今天是说一个黑色十字 K 线。那明天可不可以再下跌，跌破这一根红 K 线的最低点？这根红 K 线的最低点是多少？ 403.5， 可不可以？我认为不能哦。好，那如果明天没有跌破，后天再跌破，可不可以？可以啦，好，可以啦，可以啦，这样子可以接受，但是就不要连续两天。好，连续两天下跌，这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因为这一根长红 K 是跳空，怎样？带量上涨，攻高，攻过去407块的压力突破，结果隔天就跌了，再隔天又跌，又直接把这一根红 K 线给吃掉，哦，这样就很奇怪，这样就很奇怪，哦，所以呢，明天的台积电，哦，投资朋友千万一定要记得，千万不要看到它跌，哦，也希望它不要跌，好吧？那后天再跌可不可以？可以，哦，后天可以，哦，就是不要连续两天，好吧？好，那这个台积电的股价呢，这短线的变化呢，我们就跟大家讲到这地方。来看一下台积电刚刚，哦，这个上节目之前公布了10月份的营收，这10月份的营收是2102亿，我们就算整数就好了，2102亿，哦，这也是一个创下这样单月次高，哦，不是历史新高，是次高，单月次高的一个这样营收，哦，2102亿，跟上个月的2082亿元这样是增加的，好，来相对是增加的。所以对于台积电过去一直有人告诉大家说，台积电这一个这个晶圆代工的这样价动率呢，这样往下掉往下掉，哦，投资人有往下掉还是没有往下掉？看营收的表现，你可以去看得很清楚，好，那营收还是维持在相对高一点的，创历史新高是2181亿元，那隔月是这样稍微的掉下来，大家很担心，但是在隔一个月到这个月，好像不是这个月啊，是上个月十月份，这是八月，然后这是八月，这是九月，十月份的2102又跳起来了啊，对不对？又跳起来了，啊，所以，哦，对于台积电的股价而言呢，我还是跟他讲，好像还是要正面的来看待手中的股票。就续报啦，为什么？因为确定底部已经看到啦，接下来就是它怎么上涨而已啊。
对不对？那我说过了哈，昨天跟他讲过了，如果你手中要加码台积电的投资朋友，千万不要追价买进，我建议你是尽量是买黑，好，尽量是买黑。好，好，那我们讲到这个地方，看一下跟台积电有关的股票，创意、金星科，这是我们之前跟他讲过，跟中国大陆相关的半导体的两间公司，在今天台北股市怎样震荡整理的时候，创意的股价表现的还可以啦，哈。金星科呢？哇，金星科就厉害了，对不对？那这个金星科的股价今天拉到这大涨了 5%。好，那但是呢，大家一定要记得，这支股票创意跟台积电有关，它是 IP 厂。那金星科呢，跟联电有关，金星科的这个产品是 RISC-V， 对这一个好、哦、这个、晶片的架构来讲是这个 X86， 还有什么 ARM 跟 RISC-V。那 RISC-V 金星科的股价大涨，主要的原因是跟中国大陆有另外一间对手了哈，都是一样研发 RISC-V 晶片的这个厂商，然后这个对手呢，这个感觉上就这样落差了，掉漆了。好，所以呢，这个金星科呢就讲就感受一下，就对比一下，就好像变得比较好了。好，所以呢，这个股价呢，有人家去拉抬，刻意的拉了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哦、这个市场很大了，这即便他的对手稍微的这个营收获利掉下来，但是呢也不应该，也不应该的反应的这么激烈。好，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呢，这支股票叫嘉登，一样跟台积电有关，它是台积电的设备厂。好，那这设备厂呢跟 EUV 制程有关，那这个刚刚公布的这个第二季的、第三季的获利、哦、不是第二季，好，这时间、哦、要搞清楚。第三季的获利、哦、单季是赚了 2.7， 单季的、哦、量快7，感受不出来，对不对、哦、那我们看累计今年的前三季赚了 8.4 亿元、哦、就有这样，还是感受 不出来，对不对？好，那再后面再讲，加这几个字，创历史新高、哦、创新高、哦、这个获利是创新高了。好，所以呢，这个地方啊，这个、年度获利创新高，这个、历史新高、啊、基本上我认为它是这个哦，本益比太高。好，总而言之哈、啊，这个地方哦、啊，这个、赚的钱是这样，公布出来是这样，比去年、比前年，好、哦、都赚的还多，比大前年都赚的还多。那这间公司的股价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涨，但是你可以看一下创意，好、哦、看一下跟台积电有关的这个创意股价，好、哦、有没有涨？有啦，涨很多，对不对？但是呢，这边有跌哈，好、哦、像、涨得非常凶猛，涨得非常凶猛。那嘉登呢？哦，嘉登呢，这个地方啊有跌，但是还没有涨。那这公布的这个获利呢，感觉上还不错。那还是跟他讲一下哈、哦，台积电的股价呢，如果未来会这样往上走强，那当然跟台积电有关的这个过去的这个设备厂的这个大联盟的这个股票，从中沙到这个嘉登，再到这一个凡轩都会有相关的一个表现才对，好不好？好，那这 IP 厂创意我们就不多说了。总而言之，在这个时间点大家还是要留意一下跟台积电有关的股票。那另外一个就是啥？环球晶啊，环球晶跟台积电有关，但是跟刚刚所说的金星科、不是金星科，不是，跟刚刚所说的创意嘉登就不太一样，因为环球晶是怎样，算是这个台积电的上游，台积电上游。好了，这个地方的这个环球晶的股价在今天股价是非常的凶猛。那这今天有这个柜买中心的发表会，什么发表会？业绩发表会。好，那这是政府可以做多的啦。哦、过去呢，这柜买中心的这个业绩发表会的这个股票、哦、不一定会表现、哦、而且常常这样，这个消息出来之后呢，哦、这股价反而是下跌的、哦、反而变成出货用的。好，那但是呢，这次因为股市跌得太凶了，那这个业绩发表会呢，在这个我们柜买中心啊，这个网络直播，那这就有点刻意营造。好，环球晶到底有多好？好，那我们不说，董事长都已经说过了啊，当然是未来前景是持续的看好。好，但是呢，股价呢这个地方啊，这个大家也知道，已经杀得蛮凶了哈。哎，6488 ，OK。切过来给他看，然后是杀的蛮凶的，然后那我们过去呢，这股价在这上面的时候，我都说它会跌，没有人相信的哈。然后这震荡走低呢，这跌破500块之后，才有人相信我。好，那当然这个时间点已经哦，这个回顾不用太久了，我们就不多说。现在股价杀到这地方往上走强，
那这业绩发表会，业绩发表会，那这到底内容讲的会有多好？好，我们也不这个不予置评，但是我还是跟他讲，好，跟台积电有关的股票，你都要特别特别留意。如果台积电会继续的往上走强，这些股票当然的也会受到一些法人的关注，哦，那你就自己要看着办喽，好不好？好，那我们继续看下去，这支股票叫做星星。星星呢，是我们在10月24号的时候，就是拿这张图就告诉大家星星有多好，星星的基本面，好，这公布的第三季的这获利，这个9月份的这个营收都非常的不错，毛利率、营业利益率，好，都是同步的这个走强的。那我们在这个11月8号，也就是前天的时候，告诉大家这一个 ABF ASP， 好，是这样，未来将会持续上涨。好，什么叫做 ASP？同学们，好，你有兴趣自己去研究了，好不好？我只会告诉大家，好，这个毛利率会这样往上走强。ASP 的走这个价格走高的意思呢，就是这样，毛利率会走强。毛利率会走强的意思呢，就是这样，供给肯定是小于需求的，啊。那需求这么多，需求这么大 ，ASP 的这个价格往上走强的时候，代表是这样，新兴未来的营运当然会好啊。那除了星星之外，另外两间公司叫做锦硕，叫做南电 ，ABF 窄板三雄，未来前景当然还是持续的看好。好，那星星的股价呢？前天我们跟他说过了，昨天是强势在攻高接近涨停的，到今天的这一个股价上面的表现还可以啦，哦，震荡震荡，最后还是上涨的。那南电呢？震荡震荡，小跌的，对不对？好，那锦硕呢？看一下锦硕。好，锦硕呢，最后呢，这跌点跌幅呢比南电更少了，南电更多，南电稍微的多一点一点，稍微多一点。好，那差不多了，OK。好，那这星星比较强，星星是翻红的。好，所以呢，对 ABF 窄板的这个三雄的股票呢，我们还是刚才讲，大家还是可以怎样，追踪留意，还是可以追踪留意的，好不好？好，来看一下星星的股价，在这个地方，这个追踪留意你就要留意了，留意留意什么？这个涨涨涨这样。涨到这个地方是量缩缩红 K 线，这代表是什么？这代表如果明天股价继续攻高，就直接告诉大家，这量缩缩红 K 代表它是筹码很安定哦。如果明天会跌呢？好，你会说老师，这量价背离啦，所以明天跌啦，那看解每个人解读不一样，我只会告诉大家，这股价已经开始进入了这个压力带。进入压力带，通常成交量都会放大，通常成交量都会放大。放大的时候呢，会这样表示有人卖，就套解套卖一样，就没有人卖。那但是呢，这个股价呢，这个卖下去的话呢，就叫做正常的，因为这个会有一个卖压，这成交量放大。那如果成交量缩小，股价下跌呢，进入压力带，结果成交量下跌，因为进入了压力带，结果成交量量缩，然后股价跌，这代表是什么？这代表是这个卖压也没有很强，卖压也没有很强，虽然股价有跌，但是卖压也没有很强。那如果进入这个压力带，量这样成交量量缩，股价没有跌呢？哦，你就知道了，我刚刚已经讲过了，我说代表筹码比较稳定哦。哦，代表筹码比较稳定哦。那当然，这个地方你也可以解读这量价背离。那这到底是哪一个地方解读对？到底是量价背离对，还是量缩价稳、筹码安定对？哦，明天的股价就给大家看就知道了，好不好？好，明天如果这个地方跌不下去，那就代表我说的是对的。那明天如果会杀，那就是这样量价背离哦。那这基本上呢，我们明天再来研究也没关系。好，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呢，这支股票叫奇友，奇友，奇友呢，在最近的股价非常非常的强劲。那我们在节目上面也公开跟大家讲过，前天好，跟大家讲哦，这震荡还可以买进，昨天强涨，今天马上这样刷出一个获利卖压的一个震荡走势，对不对？昨天是这样一开盘就有特定人就买进去锁涨停了，对不对？好，那今天总会这样子，因为大家都这样做短线。因为昨天晚上美国股市一跌，有没有？那涨多的股票，昨天买进去的人他就这样吓到了，赶快卖了。他怕什么？他怕涨太多的股票，获利的卖压会很强。
好，所以呢就赶快卖，就一卖呢就真的被卖下去了。那对于这间公司的股价呢，在最近这三个交易日上面的表现，这地方是怎样放量，有点爆量的一个情况。我跟大家讲，这震荡没有关系，还可以买。昨天量缩攻涨停锁涨停，今天再度放量爆量，再比这一根成交量还大，而且是怎样出现了这个比较大的震荡。好，这 K 线比较长。好，那这是机会还是怎样？不是机会。好，投资人啊，基本上呢，这个爆量了，我认为这个就不好了，就不好，好不好？因为昨天这一根红 K 线真的是很厉害的一根红 K 线，今天这个地方是这样爆量，这爆量这代表是有人这样要到货，要到货。好了，要到货呢，接下来股价呢，这基本上这留下影线呢还算有一点支撑，那接下来呢，这股价就要锁在这上方，最差最差，我们切过来给大家看了。最差最差的股价呢，在最近这几天的表现，这一根黑 K 线的这个应该就是开盘价，收盘价，收盘价这一根黑 K 线的收盘价 42.55 元，不能被跌破，千千万万不能被跌破，也就是今天的这一根黑 K 线的这个最低点 42.45 元，这个位置千万不能再被跌破，而且要量缩整理。好，这是第一条路哦，这是第一条路。第二条路就是怎样，就直接这样量滚量再怎样攻高往上攻，量滚量再攻高往上攻了，这未来这个肯定会有很大的麻烦，但是呢短线上会是一件好事。好，我再讲一次哦，奇偶的股价，好，接下来一定要量缩，而且不能跌破这一根黑 K 线的最低点 42.45 元，跟这一根黑 K 线的收盘价 42.55 元，这个位置这附近。好，那量缩整理就会变很漂亮。另外一种走势是怎样，要化解的话呢，就要量滚量，量滚量，那要继续的上涨，上涨量滚量。好，短线上面当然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但是呢时间拉长，这量滚量，量滚量，滚滚滚，好，那这个未来会是一个麻烦，未来是一个麻烦。好，那这期友我们就跟大家讲到这地方，希望这投资朋友们，你手中有股票的你就自己要留意一下。好，我们已经跟大家讲得很清楚了，来看一下这支股票叫雷虎。好，雷虎的股价呢在今天是怎样震荡的这个收高，那大涨的这 5%。 那这间公司呢当然是无人机相关的题材的股票，对这间公司的股价的表现，好，我们来看一下8033的这个雷虎，在这个警示上面的股价偏多，那在这个股价上面的表现，昨天没有太多的表现，它是一个下跌的。那今天台北股市下跌的时候呢，它有一点点补涨，有一点点补涨，相反的。好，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走势呢，这个是这样爆量震荡，震荡之后量缩，昨天是缩了这个红色的十字 K 线，今天一样是量缩带出了这根红 K 线，哦，感受一下啊，投资者感受一下哈，这就代表是这一根震荡呢本来有危险的哦，看起来到今天就变没有危险了。到今天这一根红 K 线量缩还可以这样再往上测，测到这一根黑 K 线的收盘价，好，那就表示呢这个地方的成交量量缩，筹码安定的这个稳定度呢还是有的哦。所以对雷虎而言呢，我认为大家还是可以稍微留意一下。那对这基本面上面的角度，从奇偶到雷虎基本上都是中美交恶之下，监控软体的订单，监控的这个订单会不会回归到台湾的厂商，奇偶是哦，另外一间公司叫8272吧，你看到吗？8282开头 OK， 生态是多少忘记了。好，另外一间公司叫生态，那这另外一间公司这个奇偶上涨，生态是有涨了，那这是一个监控软体的这个订单会不会从中国大陆移转到台湾厂商。那这无人机呢，受到这个国际的这个各个欧美国家的这个制裁，这个中国大陆的大疆无人机的情况，那雷虎会不会这样未来拿到更多的订单，这也是一个题材，这两基本上呢监控软体跟无人机都是跟中美交恶之下的这个受益者。好，那对这个市场上面的表现呢，我们就不多说了，我们就会跟大家讲，那这对于台北股市呢这现阶段的表现，那你先不要这样过度的担心，过度的担忧。
来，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这张图，这张图呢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股票了，哦，很重要，哦，来看一下上面的营收，这是去年2021年的营收，这是1月、2月、3月、4月、5月、6月、7月、8月、9月、10月、11月、12月，从这地方是不是怎样有开始往上走高，尤其是在这个10月份增加之后呢，11月份、12月份都是这样，比去年怎样10月份都还高很多，对不对？好了，一样的，在今年，哦，今年的这个营收的变化，你自己看一下，在这个9月份跟10月份的表现，10月份是明显的这样，比9月份高了嘛，对不对？那这个去年有没有比10月份有没有比9月份还高？有了哈，那接下来11月有没有比10月高？有了哈，12月有没有比11月高一点？有了哈，有没有比10月高？有了。那接下来这间公司的营收是这样，预期11月、12月都要怎样，都往上跳了哦。好，这一档股票，投资朋友，代号是 X 什么？不是 X 三 X X 二，代号了哈，直接跟大家讲四个字哈，三 X X 二。好，那如果你想要知道这一支股票是哪一档的话呢？哈，请你在我 Line 留言。好，你只要留言，我就直接告诉你这一档股票是哪一间公司，就这么简单。好，你只要有留言，我就告诉你这三 X X 二是哪一档股票。好，那这一间公司到底能不能让你赚钱？好，我再讲是营收的表现，10月份、11月份、12月，这是去年营收第四季的表现。那今年呢，你自己看一下，10月份在这地方，那11月、12月呢，自己去怎样想象一下，好不好？好，这档股票我再讲是，哦，你只要在我 Line@ 上面留言的投资朋友，我就直接告诉你X2是多少，三X X二这档股票是谁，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就讲到这地方，财经护城河，好，我是何文高，那认同我的理念，希望大家能够帮我按赞、订阅跟分享，好不好？我们明天再见，拜拜。